好，其中有一个副作用很特殊，这个药物虽然是抗血管新生，但是因为血管新生的过程中间其实有一些东西跟血压的调控有关系，所以在抗血管新生的这个作用发生的时候，有一部分的人会产生高血压情形，高血压情形，甚至现在目前的访单也建议说，在这个药物停止治疗以后还是要持续的监测血压，因为很可能这个产生的高血压症状会是持续一段的时间。到底为什么会产生高血压呢？基本上血管新生跟血压调控是有一定的一体两面的关系，当你抑制血管新生无的同时，会启动血压被增高的机制被调控起来，所以目前认为说，如果血压属于120到139收缩压，好，如果打这个药变到120到139，舒张压是80到89，基本上还是可以继续给药，只是要持续的观察。如果这个血压属于这个数字的140到159，舒张压是90到99，或者更高160的时候，基本上一定要先暂停使用药物，给抗高血压的药，一定要开始给高血压药物。好，如果高血压控制的不错，用药物控制的不错，还可以重新使用。如果高血压的情形，虽然用了高血压药，还是没有处理好，就要停用停用这个抗血管的艾司汀这个药物。好，那目前认为要如果有高血压的时候，到底要用什么药物？基本上跟一般的高血压用的药物是大部分是一样的。然而有些病人他的血压高得很厉害，甚至产生一些恶性高血压或神经症状的时候，这时候一定要先停药，然后赶快紧急的处理哦。那种紧急处理方式通常交给医生就可以，就是赶快去找医生就对了。好，那有一种情况下是不是没打针，是在打针的同时就打针的过程中间就发生血压高，这时候一定要先这时候要特别注意，一定要先暂停输注。那血压如果在一个小时内恢复正常的时候，可以再重新给。但是如果血压在一个小时以上还是控制不好，这时候就要先就这个药物就暂时不要用，要赶快去找个心脏科的医生处理。啊，另外这个药物我刚刚说过，它对血管会有一些抗抑制的抑制血管新生，难免会对于血管内皮产生一些伤害性，所以难免会产生一些血管内皮伤害以后产生一些血栓、小中风、胸痛的机会，但是比例发生机会不是很高，甚至有的时候会影响到心脏的功能，产生心脏衰竭，这个要特别小心。